开始之前，麻烦大家将你的手机能够转做震机，或者是将它熄咗，以免系阻住呢个聚会嘅进行。咁另外，如果系大家有机会会迟到嘅话咧，咁麻烦大家以后咧就少少出门口，咁就避免系迟到我哋嘅聚会。咁开始之前，我想请问喺左手边有冇新嚟嘅朋友，第一次嚟嘅朋友，我想欢迎你。麻烦你或者举手，有冇？咁喺我右手边有冇新嚟嘅朋友？左手边有一个阿聪，隔篱嗰个。麻烦你可唔可以起身介绍你自己啊？欢迎 Esther， 欢迎你，欢迎你。在我右手边有没有新来的朋友？哦，还有一位啊，不好意思。是阿 May， 你讲我听，听不到。Victor，OK，欢迎，欢迎。是。我还有没有漏了新来的朋友？麻烦你举举手，有没有？OK， 歡迎大家下。咁我哋有幾件事要報告嘅。我哋受難節同埋復活節嘅崇拜呢，將會係喺有四個過程嘅。第一個就係喺禁食禱告崇拜，係3月23日星期六上晝10点到2点钟。另外就受難節嘅崇拜呢，係中英文聯合嘅，係3月29日星期五晚黑6点半到8点。咁复活节嘅圣餐崇拜咧，就会系3月31日，有三个崇拜，8点半、10点同埋11点半。咁我哋仲会有一个浸礼嘅，喺复活节嘅浸礼系3月31日嘅应该系下昼1点半。咁希望大家弟兄姊妹能够预时间参加。我哋基督教教育课程咧，将会有几个课程嘅，应该开始咗噶啦。咁我哋嘅门训咧，人如何改变就系11:03至12:45上课嘅。咁舞蹈班信仰沉问就会喺主日嘅11:30到12:30喺302室，即系呢一层举行。咁撮苗初信栽培就会喺主日同一时间喺302室，亦都喺呢一层嘅举行嘅。咁国语方面咧，就有希伯来书研读系1月7日至3月17日，即系话下个星期应该系最后一次噶啦。咁主日就係上晝10点15分到11点15分，國語嘅詩篇生命導讀咧，禱讀咧就係1月12日到3月22日，即係仲有兩堂，咁係逢星期五晚上8点钟上課嘅。咁我哋3月份嘅一樓嘅禮堂安排將有少少改變，咁希望大家留意一下。3月10日，即係今日啦，下晝4点钟咧，我哋就會關閉，因為有一個足球娛樂閉幕儀式是舉行的。咁3月24日咧，喺1点半就會關閉福音站，因為有福音站的外展。咁303、304室咧，就會喺下晝1点到4点開放，供午餐同一般嘅使用。咁另外最尾個禮拜3月31日咧，因為復活節浸禮嘅關係咧，就一樓嗰個禮堂係全日都關閉嘅。咁但係我哋701室。就會喺11:30至1点钟開放，3楼1点到4点開放。咁亦都希望弟兄姊妹小心，就唔好行入去3楼個講台，即係呢個位置。讓我哋預備我哋嘅心，準備今日嘅敬拜。现在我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开始今日的敬拜，请听神的话语。诗篇98篇4到6节咁讲：
全地都要向耶和华欢乐，要发起大声欢呼歌颂，要用琴歌颂耶和华，用琴和诗歌的声音歌颂他，用号和角声在大君王耶和华面前欢呼。我请粤语敬拜读。弟兄姊妹们早晨，昨晚我是在家剪那个指甲，剪一下剪一下，一看都看不清楚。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跟我有一样的情况，觉得好像是不是年纪到一个时候的时候呢，看些东西就不会好像十几二十两岁那么清楚了。但是我不知道这个是只不过我们可能人生当中我们身体上面是慢慢的 衰退啦，但我不知道是我们的灵上面，我们对神的关系，我们的人生当中我们有没有失去那个焦点。如果我们今天坐在这里，我们的焦点不是对着神的时候，我们坐在这里都是枉然的。而我们就现在开始我们唱诗的时候，我们将一切我们的焦点就蒙住是我们的神，好吗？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让一切焦点转向你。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宝座前敬拜不停息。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让一切焦点转向你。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宝座前敬拜不停息。我邀请大家一起起来。我们愿一切尊贵、荣耀、智慧、重责、权柄都是归于我们神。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同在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你是拥有君王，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万国赞叹你，你是荣耀君王，天上地下何以敬拜，欢呼耶稣基督圣洁羔羊，荣耀归于你，天上地下在永恒里敬拜，哈利路亚。Yeah.
这里，我们怀念你，宝座前敬拜不停息，神就在这里。主为我们受死，我们感谢我们救主用祂的宝血洗清我们的罪，若不是祂的恩典，我们没有去坦然无惧地来到祂的施恩宝座前。我不知道大家信了主多久了， 我相信在每一个时间每一个时段，我们都需要试试在神的面前再一次的悔改，试试在神的面前再一次求祂的灵再次更新我们，好叫我们没有时时都是回去个老旧的我，愿我们在祂里面是时时被更新的，愿祂因为祂的恩典是使我们的改变。前路能让我再有力荣耀你，请改变我，谦卑我心，明白我有多么需要你，心紧靠你，进你怀内，是我王，我心欣慰，我为你张开我口，向世界高声唱竭力赞扬，愿永存你大爱。请开我眼，打开我心，深爱我，请释放我，去我前路，能让我再有力荣耀你，请改变我，谦卑我心。需要你，心紧靠你，进你怀内，让让我永贴紧随着你，你为我钉十字架，除去我的污
我神，是我王，我心欣慰。我为你张开我口，向世界高声唱竭力赞扬，愿永存你大爱。赞颂我神，颂我王，我心所爱，我为你倾出我心，撇弃世间贪爱，放下软弱，愿献情作活罪。你是我神，你是我王。赞扬敬拜你，曾看望高我代价，无言来对我削减，跟进主托付，求忠心不走差，谁说诉说我罪过，自然流去救赎。敢拜上，寻主声音，随主方向。如是恩典，怎么枉费主所赐？唯愿所作如你心意。前行无辜我代价。十架跟进主托付，求忠心不走差，赦免饶恕我罪过，圣言流血救赎我，心心紧记着耶稣多么爱我，愿我哋倾出一生为主摆上。倾出一生，全为主敢摆上，寻主声音，随主方向。如是恩典，怎可枉费主所赐？唯愿所作如你心意。心不走差，赦免饶恕我罪过，仍然流血救赎我，深深紧记着耶稣多么爱我，前行我代价，无言来背我十架，紧进主托付，求忠心不。感谢，交给你。
我们同心低头祷告。亲爱的恩主，我们满心感谢你，在敬拜的当中，耶稣基督是我们敬拜的中心，耶稣基督是我们敬拜的焦点，基督的十架是我们敬拜整个的基础。求主你帮助我们定睛在耶稣基督的身上，我们各人的生活，我们家庭的责任，工作的缘故，我们身心灵有各样的缠绕，在生命当中常常基督耶稣都不是我们的中心。但是当我们弟兄姊妹来到敬拜在这个会场的时候，我们求圣灵都帮助我们，叫到我们的焦点都放在基督的身上。你过去怎样拖带我们各人，你今日都是拖带我们各人，将来我们的将来都在你的手中。所以我们今日敬拜你，我们今日信靠你，我们今日高举你的名，你是配得我们的敬拜，你是配得我们的歌颂。求主你真理的圣灵运行在我们的当中，叫到我们每一次的敬拜是更加明白你自己的心意，更加明白你的圣洁，而你的心意和圣洁如何影响我们的行事为人，帮助我们过一个合神心意的生活，也都帮助我们过一个追求圣洁的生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你是一个圣洁的恩主，我们一个群体都向你认罪，是你的圣洁显露我们的罪恶，但是你的十架又赦免我们的罪恶。我们为此献上感恩，我们来到敬拜，求主你悦纳我们，我们各人带着不同的心事重担来到你的面前，求主你亲自帮我们挪开，让我们在敬拜当中单单的来到去仰望你，专注于你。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求，阿门。请坐。多谢预备敬拜队的献诗，现在是读经的时间。今天的经文是记载在《使徒行传》第九章一到二十二节，我们可以用启言方式读，我开始。第一节，扫罗仍然向主的门徒口吐威吓凶杀的话，去见大祭司。扫罗行路将到大马色，忽然从天上发光，四面照着他。他说：主啊，你是谁？主说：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稣。同行的人站在那里，说不出话来，听见声音，却看不见人。三日不能看见，也不吃，也不喝。主对他说：起来，往直街去，在犹大的家里访问一个大数人，名叫扫罗，他正祷告。亚拿尼亚回答说：主啊，我听见许多人说，这人怎样在耶路撒冷多多苦害你的圣徒。主对亚拿尼亚说：你只管去，他是我所拣选的器皿，要在外邦人和君王并以色列人面前宣扬我的名。亚拿尼亚就去了，进入那家，把手按在扫罗身上，说：兄弟扫罗，在你来的路上向你显现的主就是耶稣，打发我来，叫你能看见，又被圣灵充满。
吃过饭就见壮了。扫罗和大马色的门徒同住了些日子。凡听见的都惊奇说，在耶路撒冷残害扣高这名的，不是这人吗？并且他到这里来，特要捆绑他们带到祭司长那里。感谢神的话语。现在信息的时间，信息的主题是论归主改变，请林牧师。弟兄姊妹早晨，多谢 Renly 带领我们的诗歌，用剪手指甲带出人生失去焦点的题目。现在我剪手指甲很多年都是靠估的了，但我现在问那些叫做小老花，但我现在开始看书都开始蒙，那些叫做大老花，已经进入人生另一个阶段了我。所以我现在慢慢要进入大字版的阅读。在新约圣经呢，路加福音，路加写了两本的著作，称为呢路加著作，一卷是路加福音，一卷是使徒行传，占了整卷的新约圣经差不多四分一的篇幅。在路加福音记载耶稣的即事，宣讲神国的信息，呼召门徒，亦都培育门徒。去到使徒行传，路加写的第二卷的著作，是讲到圣灵的即事，圣灵带领教会，兴起教会，然后建造教会。我们看到其实使徒行传的里面，圣灵都是将个福音由耶路撒冷慢慢带到去外邦的地方。在第八章至到第十二章，是福音去到犹太全地，撒玛利亚的宣教。然后慢慢去到第九章第十章打后呢，就开始个福音呢去到外邦人安提柯的地方，即是第十一章。而中间呢，路加特别记载神呼召保罗这个的段落，保罗在这里悔改归主，即是说由福音在一个相近的文化，犹太传地撒玛利亚到安提柯外邦的地方，路加特别记载用相当长的篇幅记载一个外邦的使徒，或者呼召他成为一个外邦的使徒。但是一个人要被神使用之先，他一定是一个悔改的人，生命被神改变的人。第九章前后整个的段落是31节，31节的里面我们分他几个部分，就是保罗与耶稣，就是头那10节，然后保罗与阿拿尼亚，保罗就与大马色或者大马士革的信徒，然后保罗与巴拿巴，保罗与耶路撒冷的门徒。最后路加用一句小小的结论来到总结犹太传地撒玛利亚宣教的工作。整个段落其实是要带出扫罗或者保罗他生命的改变，他怎样归主，他怎样悔改，他怎样回转。从前他是逼迫教会的，现在神是用他来到去建造教会。刚刚都提及神一直用的方法是人，所以他呼召人，他改变人。如果保罗一个这样的人都会去悔改归主，由逼迫到建造的，在我们各人身上，神都可以在我们生命里面去参与，去做改变的工作。虽然这个段落相当的长，但我们可以从三个的重点去探讨。第一，讲到保罗的改变；第二，讲到保罗在大马色或者大马士革的路上他的领受；第三，保罗的伯乐，就是巴拿巴，当然还有其他的人来到带领他，由他由大马色的路上去到神的面前，然后领受神的异象，神的呼召，有很多人在他生命里面去参与，
所以是保罗的改变，保罗的领受和保罗的伯乐。第九章一至到二节，扫罗仍然向主的门徒口吐威吓凶杀的话，去见大祭司，求文书给大马色的各会堂，若是找着信奉这道的人，无论男女，都准他捆绑带到耶路撒冷。扫罗去见大祭司的原因，就是去求一些文书，文书一定是文件，是众数的，就是说他特别去到那里拿几份的文件，来到让大马色的会堂有权柄合法的来到捉这些基督徒回去耶路撒冷，来到去审判。圣经这里记载信奉这道的人的原意呢，就是属于这道者，就是原来当时这些信徒被理解为是属于这道者，所以保罗或者扫罗千里迢迢的由耶路撒冷大约走130里的路程去到大马士革的地方，来到去拿这些的文书或者文件。第三节到第五节，扫罗行路将到大马色，忽然从天上发光，四面照着他，他就扑倒在地，听见有声音说，扫罗扫罗，为什么逼迫我。如果你留意圣经的，当保罗去逼迫教会，但是耶稣他就说，扫罗扫罗，你为什么逼迫我。这里你会看到很多新约学者，新约学者在这里发展，为什么耶稣会这样答，他明明是逼迫教会的，但是耶稣就说逼迫我，这个都是帮助保罗往后的书信去发展他的教会观。原来他知道基督是教会的头，教会是基督的身体，所以逼迫教会的。耶稣就说，扫罗扫罗，你为什么逼迫我。然后第六节那里就说，起来进城去，你所当作的事必有人告诉你。扫罗就从地上起来，睁开眼睛，竟不能看见什么，有人拉着他的手，领他进了大马色，三日不能看见。拉着手这个的原文里面是一个复合字，是当时第一世纪的人用来呢形容一个盲的人被拖住他的手带去某个的地方。即是说一个自以为是的扫罗，以为自己乜都是的扫罗，但是来到这里他变成什么都不是，好像当时一个的盲人要人拉着他的手去到大马色的地方。即是说一个有能力的保罗或者扫罗变成一个残障的软弱的扫罗。神要用一个人都要他经历自己的软弱。我们常常都在不同的地方都有不同的自恃，觉得自己都不错，虽然我不是什么都叻，但是我这些我都不错的。但是神要用我们，往往他都要拆毁我们，他拆毁我们然后他建立我们。但是神拆毁我们的方式往往不是我们自己想被拆毁的方式。保罗他就是一个这样的情况，有能力的，但是变成残疾的，变成软弱的，有残障的。在教会历史里面，奥古斯丁是一位很伟大的神学家，影响深远的。他去到他人生中年的时候，他写忏悔录。忏悔录不是单单认罪那么简单，而是他写忏悔录，他想着神就是他的读者，所以由头到尾都好像写一篇的祷文，去剖析他自己的生命，他自己的黑暗，亦都去剖析神在他这个黑暗的人身上的恩典。他年轻的时候，十九岁开始，年轻的时候他就开始生活就很放荡，然后他有十九岁的时候他就有个私生子，关系是相当的复杂，情欲是占据了他的前半生，所以当他听到福音的时候，他都迟迟都不信耶稣，因为他知道如果信了之后，我这些的生活我要被改变，你都是不要搞我。他认为这个有道理，但是我信了之后，生命这些会被你改变的，迟迟都不信，整个的前半生都在这些罪的情况来到去捆绑。所以在他的忏悔录，他有一次记载他这个回转归主的经历。当他走到个花园，
他心里面挣扎没出路的时候，他忽然间听到隔邻屋有个小朋友在那里唱着拿起来读拿起来读，所以他就拿起他一本的圣经读到罗马书这一段的经文，十三章十三节至到十四节。他说不可放宴醉酒，不可好色淫荡，不可增敬嫉妒，总要披戴主耶稣基督，不要为肉体安排去放纵私欲。这句圣经好像真的为他度身订造。如果你说圣经真的好像一面的镜子照出我们的本相，我想奥古斯丁当时在那个的花园他读到罗马书的时候告诉他知，你以后就不可不可不可，然后就说总要不要为肉体安排。他形容当时读到这段的经文就好像有一道光进入他的生命，他那一刹那神的平安就临到他，他的罪就得赦免。好像保罗当时在大马色的路上见到一道光一样，他悔改的时候是主前主后的386，当时他是32岁，在他忏悔录他讲了一句这样的说话，我都要用很长时间去思考。你怎么会在我里面，而我却在我自己外面？我在我的外面一直追寻，在耀眼圆目之处找不到你，而你竟然一直都在我里面，我却远离了你。原来神一直在他里面，他就在出面的成就、学术、情欲去寻找他人生的意义，寻找他心中的神。但是当他认识神之后，他会发觉原来我一直都找不到你，因为我在我自己的外面。但是当我认识你，我认认真真的去内望我自己，我就发现上帝在我的心中。你不是用很长时间去有很深的人生经历，我觉得奥古斯丁是写不出这样的说话的。我们做人都是这样，有时藉着学校啊、人工啊、搵几多钱啊、工作啊、我个儿女乖唔乖啊，各方面嚟到去厘定我嘅价值，厘定我几好或者几唔好，或者藉着呢啲嚟到满足我哋一啲嘅渴求，我哋都喺出面嚟到寻找我哋嘅神。但係当我哋搵下搵下，每一样嘢经历不同嘅人生阶段，呢啲嘅嘢都不能够满足我里面最深嘅渴求。当我认认真真去想回我自己生命所需的，原来神一直都在我的心中。 Tim Keller 在他的 Counterfeit God， 他说呢，当他讲到路加福音讲到撒该的故事，耶稣说今天救恩到了这个的家， Tim Keller 他怎样去评怎样去论述这段经文呢，或者这个故事呢？他说神的救恩并不是对生命改变的回应，生命的改变是对救恩的回应，而救恩是免费的礼物。这个都是福音，不是说我们要生命改变神的救恩先临到我们，而是神的救恩按照我们的本相临到我们，好像临到保罗身上，临到奥古斯丁身上，临到我们各人身上。并不是我们已经有改变了的生命体，神看到我们都不错了，神的救恩就临到，而是我们按照我们的本相，按我们当时的挣扎，神的救恩就是闯入来我们的生命，然后因为神的救恩，我们生命慢慢来到去改变。如果要按照我们的行为救恩才临到，这个不是圣经的教导。但是不论我们如何，神的救恩临到，然后神的救恩引领我们有一个改变的生活，这个是圣经对成圣的教导。我预备了这段经文，我想到他的说话，他说话就是呢，没人衰到一个地步得不到救恩的，又没人好到一个地步是不需要救恩的。我没有讲错这个说话，没人衰到一个地步是不配得救恩，没人好到一个地步是不需要救恩的。你是衰那个还是好那个呢？
这个其实是笑话来的。第十节到第十四节，当下呢，在大马色有一个的门徒名叫阿拿尼亚，主在异象中对他说：阿拿尼亚，他说：主，我在这里。主对他说：起来，往直街去，在犹大的家里访问一个大数人。访问的意思是寻找，名叫扫罗，他正在祷告。阿拿尼亚就回答：主啊，我听见许多人说，这个人在耶路撒冷怎样多多的来到去苦害你的圣徒。然后圣经就继续记载，他就说：主对阿拿尼亚说，你只管去。我想在这里带出的就是一样东西，就是说阿拿尼亚他开头他是顺服的，他说：主啊，我在这里。但是一个顺服的人都会有疑惑，都会有疑虑。他就说：主啊，我听见许多人这样说这个扫罗，他心里面都是胆怯的。然后神又主又再跟他说：你只管去。又翻回去一个再顺服，然后他就传讲信息，讲到这个扫罗是拣选的器皿，讲到扫罗将会成为一个受苦的器皿。阿拿尼亚原本他顺服，但是他有犹豫，然后他再顺服，他就去传讲信息。这个都是我们各人很多时的经验，我们开头说事，慢慢遇到想一想好像不多对路，又说不，然后我们要继续听神的声音，继续跟随回原初那个呼召，然后我们再说事，宣讲神的信息。阿拿尼亚是一个顺服的人，不代表他没有顾虑，但是神是用我们的顺服来到去成就造就另一个出来服侍的人。神看重的不是我们生命完不完美，因为我们本来就不完美，神看重是我们生命里面是不是一个顺服的人。 D.L. Moody 穆迪呢，在他生命里面有三个顺服的阶段的。第一个阶段，他是1837年出世的，1856年他经历重生。在他开始信了耶稣之后，他就开始去传福音，热心的参与教会的服事。他有一次见到一个带着重病的主学老师呢，带着他们整班的学生去探访，将那些人逐个逐个去领人归主。他觉得这个主学老师都病到这样，都将他余下的生命摆在福音工作的上面，他就将他自己那时的皮鞋的事业呢就放低，全职的来到去服事。那个是穆迪他的人生第一次顺服主的经验。顺服主的第二个阶段，就是他去到1872年他侍奉进入一个停滞期，所以他在英国有两次参与聚会，听到一个讲完一篇的信息，他就说在福音的工作上，神在等待着一个绝对顺服的人，这个绝对顺服的人 神能做什么，要做什么，并要藉着他完成什么。一个绝对顺服的人，神能够做什么，要做什么，并要藉着他完成什么。往后那个礼拜，穆迪就常常想着这句的说话，想着这三个的问题。首先，他是不是一个顺服的人，神要做什么，神又藉着他做什么。神要我做什么，神要藉着我做什么。我是不是一个顺服的人，神要藉着你做什么，神在你身上的旨意是什么，你自己是不是一个顺服的人。这些都是历代的信徒的里面给我们一个的榜样，这个是他第二个的阶段，去学习做一个顺服的人。第三个的阶段，就是去到1872年至到1899年，在他余下的27年的里面，在他美国啊英国的地方呢，是一个没有飞机的年代，他主领愤兴会、报道会，他行的路程是超过100多万的公里，带领了75万人来到去悔改归主。
在他余下的27年里面，在大马色的路上，保罗领受了 两样的东西。第一样，他领受一个使徒的职分；第二，他领受恩典。在他罗马书他自己这样说，他说我们从他受了恩惠并使徒的职分。原来在大马色的路上，保罗归主，神呼召他，他第一，他领受到神的恩典；第二，他领受了一个的职分。恩典是叫到整个侍奉我们的基础，职分是整个侍奉的使命。然后他说叫万民顺服真道，是他侍奉的信息。恩典叫到我们不自夸，职分叫到我们不懒惰。恩典叫到我们侍奉不自夸，职分叫到我们不懒惰。我们千祈不要侍奉到没有恩典，我们也千祈不要有恩典没有侍奉。恩典是我们侍奉的基础，职分是我们侍奉的使命，而侍奉的信息是叫人顺服真道。使徒行传呢，其实有三次讲到保罗悔改归主这个经历，代表路加相当相当着重保罗的归信的。刚刚我们第九章是他第一次的记载，第二次对着犹太人，保罗再次讲他自己这个的归主的经历，在22章。然后对着外邦人，26章，保罗再次讲他悔改归主的经历。在他22章呢，他讲句这样的说话是第九章没有的。那里说，主啊，我当作什么？主啊，我当作什么？藤近辉牧师他怎样去应用这句说话呢？他说每一个说主啊的人都应该跟着说我当作什么，这样才能证明他真以耶稣为主的。今日教会最需要的信息就是基督的主权。当我们说主啊，不代表基督的主权在我们的身上，但是当我们说主啊，我当作什么的时候，就是代表基督的主权在我们生命里面。很多的基督徒或者他会说主啊，你是我的主，但是他是没有后面那句我当作什么的。而保罗在他讲回他的见证第22章的时候，他就说主啊，我当作什么，后面那条问题都是我们需要处理的。我们说主啊，我当作什么，但是千祈不要说只是主啊主啊，有一天耶稣说我是不认识你。今日教会最需要的信息就是基督的主权。我们悔改之后的生命改变，应该都要给弟兄姊妹，给个世界看到我们有基督的主权在我们生命里面来到去彰显。26至28节，扫罗到了耶路撒冷，我与门徒结交，他们却都怕他，不信他是门徒。然后说唯有巴拿巴接待他，令他去见使徒，把他在路上怎么看见主，主怎么向他说话，他在大马色怎么奉耶稣的名放胆传道。归信之后的保罗呢，他去了耶路撒冷不被接纳，耶路撒冷的领袖和门徒都怕了他。而路加呢，就特别记载巴拿巴这个人来到去引领他。当然如果你看整段的经文，不是只是巴拿巴来到引领他，你会看到呢，在这段经文都出现几个的引路人。好像第8节那里说，有人拉住他的手领他到去大马色，进来按手在他身上叫他看见，唯有巴拿巴接待他，领他去见使徒。我以前听过一个故事啊，他说有个人呢，他行下路望上棵树那里呢，他见到有只乌龟在棵树上面啊，有只乌龟仔在棵树上面。咁他想带出啲乜嘢呢？
他想带出就是一定就不是那只乌龟自己爬上那棵树的，一定是有个人放上去啦。即是他说我们人生很多时候呢，你以为你无端端是只乌龟都几叻喎，上到棵树嗰度喎，但是你是不知道其实有人放你上去的。即是我们都是这样啊，以为自己巴巴闭闭这样，原来过去生命里面由信主到现在，有很多人，有些人明显的，有些人不明显的来到牧养我，教我圣经，教我怎么做人，教我祷告。我想起我以前信耶稣呢，我足足信了差不多一年我才开声祷告的。因为我怕是我怕做公祷啊。我不是讲在崇拜这些这么大型聚会，就是两三个人那些我都不敢的。好奇怪的，你觉得我不像是吧？我真的足足一年我都不敢开声祷告的。咁有啲哥哥姐姐啊，一啲传道人啊，好有爱心啊，帮下我啊，教导我祷告啊，好似嗰隻乌龟放我上棵树咁解嘅啫。只不过有时人我哋变得骄傲，就係我哋以为自己爬上去嗰、那个都唔单止係骄傲，嗰、那个係无知嚟嘅。神呢都透过呢啲嘅人阿拿尼亚、巴拿巴来到造就一个的保罗。巴拿巴呢，他的生命给我们看到什么呢？因为他成为保罗的伯乐。我想从群体的引荐和一个属灵的生命来到去讲。第一，关于巴拿巴他怎样去拖带保罗呢？在一个群体的面前，第一他接待他。接待这个字有关注，有感兴趣，英文就是 taking him under his wing 的意思，即是放在他的膀臂的下面，这个是巴拿巴在保罗身上做的。第二，巴拿巴他做什么呢？在个群体面前，他领他去，带他进入去耶路撒冷的领导层，让这一班人接纳他。第三，他为他说好说话，不是督他背脊啊，为他去好说好说话。一个前辈从恩赐，当然保罗劲啲嘅，但是从那个辈分，在耶路撒冷教会那个的人脉，保罗是后辈。巴拿巴作为一个的前辈，他推荐这个的后辈。所以巴拿巴是一个保罗的伯乐，有一个群体的引荐。而教会应该多啲呢啲属灵嘅伯乐喺我哋嘅当中，唔好下下都系你喺侍奉，你喺团契，你系嗰个焦点。你要成为别人嘅伯乐，造就其他人出嚟侍奉。你要喺佢背后多啲讲好说话，唔好喺佢面前笑嘅嘅，背后就督佢几针。中宣会冇啲弟兄姊妹嘅，我讲其他嘅教会，隔篱街嗰间。另一个属灵生命就是讲到巴拿巴他自己的。在第十一章二十四节那里说，这巴拿巴原是个好人，被圣灵充满，大有信心。从三个角度这里提到这个巴拿巴一个属灵的伯乐，他生命的素质。第一，他是一个好人，其实意思只不过是说他有美好的灵性，是一个生命的品格。我讲到生命的品格，提到他是一个好人，即是说他在群体面前有这些见证的，应该他有美好的灵性，他有分别为圣的生命和服侍，他看重诚信，群体里面的人都信他的，他心里面是没有诡诈，是一个可靠的人。另一个提到他是被圣灵充满的，即是说他是被圣灵管理的。 Oswald Sanders他说什么是圣灵管理呢？从另一个角度讲，他说圣灵并不违反人意去管制人，即是说圣灵从来都不逼我们的。当他看见人所选立的领袖在属灵方面不合适，他便静静地走开，让他们按照他们自己的标准去实施他们自己的政策，而不加以帮助。换句说话来到讲，一个被圣灵管理的人，或者充满被圣灵充满的人呢，他是愿意对圣灵开放，
被圣灵管理，在他的事情上面，他叫到自己在属灵上面是合适的。我相信这个是巴拿巴。从保罗在以弗所的讲法，就是说他提醒以弗所教会不要要圣灵担忧。我相信巴拿巴是一个不会常常叫圣灵忧心担心的人，这个是被圣灵充满的意思。第三提到他是大有信心的，即是说他是一个有信心的领袖，常常都能够勇于承担神国的事工，积极的来到去带领。凡是一个神的工人，他大有信心的，他的服侍和领导一定是积极而不是被动的。凡是大有信心的信徒，他都是一个积极的信徒，都是一个愿意承担圣工的信徒。这个是巴拿巴他能够成为别人的伯乐啊，就是因为他自己有美好的生命品格，他被圣灵来到去充满或者管理，同埋他自己呢是大有信心的。这段的经文从三个角度，就是讲到保罗的改变，是讲到他生命内室的经历，也都盼望这个是我们每一个归主的弟兄姊妹我们都有的经历。特别这个经历不是只是一次的悔改，而是在我们往后的读经祷告的生活，神的话语都照出我们的本相。第二就是保罗的领受，他领受了之后，他就是一个信而顺服的执事。第三，我们教会里面要多一些属灵的伯乐，在弟兄姊妹之间，我们要善于发掘弟兄姊妹的恩赐，让他们出来服侍，让他们出来领导，让他们出来忠于神，而我们在周边同心的跟他们一起来到服侍。我们同心低头祷告。亲爱的主耶稣基督，我们满心感谢你。我们首先多谢你，你赐下你宝贵的话语，你的圣经指引我们的路，你的圣经剖开我们的生命，你的圣经照出我们的本相。好像罗马书一段的说话，照出奥古斯丁一个这样的信徒。每当我们打开你的话语，求主你的灵带我们进入真理的里面，不是要我们单单多读几节的经文，而是叫到每一节的经文都能够塑造我们的生命，叫到我们更加渴慕善功，更加渴求你自己的圣洁，更加追求你自己的工作。求主你帮助你自己的教会，让到我们每次的敬拜，我们是不见一人，只见耶稣，也都每一次的敬拜是以你自己的道为个中心，不论我宣讲的，我们听的，我们都是来到听你自己的说话，宣讲你自己的说话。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求，阿门。跟我们一起来唱回应诗，但愿我们这首歌就真的对我们的神来回应。我邀请大家一起赞美好吗？倾出一生，倾出一生，全为主甘拜上，寻主声音，随主方向，如是恩典，怎可枉费主所赐？唯愿所作愿你心意，只能无辜我代价，无言来背我十架，跟进主托付，求忠心不走差，斜面饶恕我罪过，正面流血救赎我，深深感激着耶稣多么爱我，情人无辜我代价，无言
心不走真，这边饶恕我罪过，这边流血我赎罪，深深紧记着耶稣多么爱我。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父神的慈爱、圣灵保惠师的交通和感动，常与众弟兄姊妹同在，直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门。请坐，默祷之后散会。